While my cherished Roman Empire brazenly invokes its puffed-up elitism, when compared to the Tang Empire's multicultural influence in science, art, and learning, it's the Tang that bustles with liberal tolerance. The Tang Emperor has no need to trumpet the greatness of his domain. Rather, it simply is. Now, a month after arriving in Chang'an, I have an interview with his beloved holiness, with whom I hope for a lively dialogue, be it discussing politics or religion. What in heaven's name is this place? This is the Tang Empire. As your majesty knows, music is a very important part of my life. 如阁下不介意，我想听贵国的哀歌。If your majesty permits, I have many joyous carols to offer from my homeland as well. 你可以把它留待下次，朕今天要哀歌。At first,I couldn't surmise what the Emperor was thinking on that day. Later, I learned that the Emperor's army had been victorious in the border war. However, he chose to abort the victory celebration. In its stead, he chose to observe with honor the casualties of both his troops and the enemies. This was Li Longji.Emperor of the Tang Empire.领舞者，其哀如舞自己。她是谁家的女儿？她是我给咱妈儿选的少王妃，我特命她今日领舞。日后人知她的武艺担得起国之重典，一决甚配皇家。他该是朕家的人。
刚才那位领舞的小女子是什么人？哦，是原蜀州司户杨训衍的女儿，名叫杨玉环。她父母双亡以后，就寄养在长安城她堂哥杨国忠的家里。那她现在就是我选中的寿王妃了，安排她明天见我。是。是小妹，我是他堂哥杨国忠。家里可是你当家？是。那好，他犯事儿了，那小的可当不了他的家。当今圣上于惠妃娘娘垂爱令妹杨玉环，有意选她为寿王之妃。哪一个是寿王？就那个。今天傍晚杨玉环就去进宫拜见惠妃娘娘。看不见脸。恭喜杨家。没有受伤吧？无碍。对不起，误伤了寿王。我都看见了。晚香玉，杨家姑娘到，宣她觐见。香雪兰，快跪下。民女杨玉环拜见惠妃娘娘。平身吧。要是刚才下人有不懂事的地方，你不要介意，我会责罚他们的。谢惠妃娘娘。寿王啊，一定会很喜欢你的。以后啊，我们就是一家人了。娘娘，我能不能先见一见寿王？
你们要我嫁他，不见到他，我怎么知道我是不是钟情于他？见到了，钟情怎么样？不钟情又怎么样？我听说娘娘和圣上在大婚之前，那就是见过面的。我们何止是见过呀，圣上跟我青梅竹马，我喜欢你的性子，就为你破一次例吧。杨家姑娘请稍等。The emperor's beloved 18th son, Li Meng, married today. The bride, a civilian named Yang Yuan, may lack royal breeding, but certainly does not lack God's gift of natural blessing. She was the dancer we saw at the victory funeral. A prince's wedding may be a well-suited political stratagem used to unite friendly nations, but that doesn't seem to matter in the Tong. Maybe they simply don't need it. I and 殿下都是先见过彼此的画像，可从今往后我们就要是夫妻了，请殿下盟誓。婚礼上不是盟过誓了吗？那都是说给别人听的，我只想你说给我一个人听。若是彼此不交付真心，殿下不如就跟这画上的女子过一辈子算了，反正她不会老，也不会病，更加不会惹殿下生气。我寿王李茂爱寿王妃杨玉环，会像爱我自己一样。刚才他们也一直都在这儿吗？他们一直都在这儿啊，他们一整夜都要在这里伺候我们。这是什么啊？这是了事帕，用来用来……哎呀，这觉让人怎么睡啊？啊！少妇没事吧？好啊你，故意的！不用怪我，是你自己乱动的。太子哥，父皇太宠寿王和惠妃了，现在又多了个杨玉环。你想说什么呀？这家人迟早夺了你的太子之位。孩子的病好些了吗？明天我让太医再去看一下。不敢养劳惠妃娘娘，孩子是天。太子要和寿王玩平头剑的游戏，这个等一下。惠妃娘娘，
你们拿错家伙了吧？ Our emperor offers his best wishes to your majesty. He also has a message. 请说。 Your majesty, your empire lies in the east, and our empire lies in the west. Unfortunately, in the center and quite between us is the caliphate.We understand that they constantly put your border at risk. If our two great empires implement a joint battle plan, we can end their government and split the land evenly. 我的核心地区在中原，我的核心利益也在中原。当人想具有全天下的利益时，也就同时具有了全天下的麻烦。I understand your majesty's wisdom now. 再说，灭掉了大义。我们便又接壤了，又会有新的麻烦。啊！玉环拜见父皇。平身，这位是我第十八子寿王李瑁的王妃杨玉环，这位是东罗马帝国的使臣塔西佗先生。他是一位主教，也是一位出色的音乐家。早就听说先生是一位出色的音乐家，游善箜篌，对吗？箜篌，就是你们的竖琴。玉环有一个不情之请，想拜师于先生，不知道合适不合适。塔西佗先生。寿王妃实际已有不浅的功底，会是个不令你失望的学生。My wishes do not disappoint your majesty or your highness. 谢父皇，谢先生。那我们先告辞了。请。瑁儿呢？她正在非常专注地看波斯舞娘跳舞呢。那就去把他的专注夺回来。Later, the prosperous Tong Empire showed another side of itself. The internal rivalry amongst the long line of princes in hopes of the eventual inheritance of the throne is as treacherous as those we have experienced.
My sources tell me that three of the princes, including Crown Prince Li Ying, led a night raid on the palace and were arrested by Imperial guards. With frightening impartiality, the Emperor was ordered the immediate execution of the three as traitors. You may, 也别太难受了。他们不死，死的就是父皇。还有我们，王子们生下来，一半是用来杀的，就是活下来的，也是舔着血长的。你父皇也是。这会儿，一己之情和国家大事，他最拎得清。玉环，啊，把这花给父皇送去。哎，茂儿，现在太子位空了，娘要你当太子。你只有当了太子，娘才放心。娘会帮你的，你也要快点长大。你逍遥的小日子到头了，你不要辜负娘的期望，知道吗？答应娘。儿臣答应娘。父皇，母妃刚插好的花让玉环给您送来，您愿她摆放在哪儿？随便吧。李氏，掌灯。哎，跟塔西德先生学琴还好吗？回父皇，都好。你可以弹奏他。父皇想听什么曲子？就听你想弹的吧。阿翁请安。你是刑部的？不，我在这儿看废殿的。行刑的时候你也在场啊？在，都一个劲儿的喊冤，太子疯了，还大骂武惠妃娘娘，说是惠妃娘娘的侍卫长以圣上的一枚玉印为凭骗他们进宫救驾的。他怨不得惠妃娘娘。侍卫长带到。包立士，你就是砍我千刀，我也说不出惠妃娘娘和太子氏的干系。我提到惠妃娘娘了？我提到她跟太子氏的干系了吗？
千刀。你女儿需要几刀？你选。给惠妃娘娘请安。阿翁，喝点茶吗？惠妃娘娘，老奴已经抓捕了您的侍卫长李将军，他都招了。太子事的真相，老奴打算今天晚上向圣上禀报。一定要让圣上知道吗？事情已经不能挽回了，何必让圣上再受背叛之苦呢？你我都知道他罪行不住，背叛。所以做父亲的还是应该知道真相，他的孩子们没有背叛的。那他妻子的背叛呢？您？您没有背叛，您只是太爱自己的孩子了。为什么想来告诉我？你也需要有自己最后的时间。您把那枚玉印在花房的工具柜内。母妃，您这是怎么了？太子，太子是冤枉。让开！你这算侍卫吗？凤凰，我惩罚你视死如归！凤凰，松手！别当着孩子的面。我伤了你的心，对不起。你到底是什么人？
我15岁，你就叫我小妹。我做的那错事，都是为了咱家，为了咱俩的帽儿，也有不得已的地方。抱抱我吧。你做的事是家人能做得出的吗？我没想让你原谅，只想你抱抱我。父皇，父皇，抱抱母妃，求求二十九年，抱抱母妃吧，抱抱母妃。朕跟你29年的夫妻，可我却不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你爱孩子，朕也爱孩子，爱每一个孩子，但你只爱你自己生的。母妃，母妃，母妃，小妹。贵妃陷害太子的事，寿王会不会参与其中？老奴不敢妄测，容老奴再查吧。On the day of Consort Wu's funeral, I received a delayed reply from my emperor. He instructed me to pursue a strong alliance with Consort Wu.He assured me that the country's finance department would support all expenses incurred. At the end of the letter, he also stated that my description of Yang Yuan greatly intrigued him. However, all I could do now was to reply that Yang Yuan and her husband Li Mao were planning a game of polo to console His Majesty after the grieving death of Consort Wu.还真是巾帼不让须眉啊。陛下，还是惠妃娘娘有眼光，丧典灵武以后就选她为寿王妃。不是先选定做寿王妃后才委任她灵武的吗？啊，不是，是
今天比赛就到这儿。不，我们接着赛。你怎么样？伤着了吗？没事。啊，没事。谢谢父皇。把宫中最好的工匠给我找来。哦，还是叫他把工具送来就行了。是惠妃骗了朕。国殇大典玉环领舞时，她根本还不是什么被选中的寿王妃。可她现在是。我为殿下感到高兴。不得仗剑相见。多谢父皇。寿王殿下。父皇在哪儿？放下剑。毛儿，你这是怎么了？父皇喜欢杨玉环。那好，儿臣明天就把杨玉环送进宫来。你在胡说些什么？离心太子的事，也请父皇重新定夺。你是想跟朕换？敢仗剑上殿，你算是朕的儿子；但跟朕谈交换，你就不是朕的儿子。告诉你，你老子这辈子就没跟人谈过交换。滚！什么时候开始的？狗日是闪烁其词，但我也听明白，你跟父皇的岂不成？你疯了吗？怎么可能？他是你的父亲。天下的一切都是他的，你我更不例外。茂儿，那你呢？你是怎么回答的？啊？我要他立我做太子。你是在拿我交换吗？你是在拿我交换吗？答婚的时候你是怎么答应我的？你怎么答应我的？你说你爱我会像爱自己一样。你为什么要骗我？你为什么要骗我？那可是誓言啊！猫儿，我知道你只是一时糊涂吧。猫儿，你知道吗？
太医今天来了，帮我把了脉，我有身孕了，我们就要没人父母了。殿下，你今天仗剑上殿已经是大罪了，拿玉环换太子位，那就更是对圣上的侮辱。另外，有件事情你该知道了，你母亲的双手沾满了太子的鲜血。对不起，啊，玉环，啊，孩子不能失下了，妈儿，只有离开你，乖，才能活。求求你，快叫太医救救孩子！不怕，妈儿，玉环，母后做的事。你不知道，求求你，求求孩子，这个混账的兽王，还有你高力士，圣上到底做了什么？圣上，兽王敢仗剑上殿，那是心中没鬼。至少圣上知道，兽王没有参与他母亲惠妃陷害太子的阴谋。拿玉环换太子位，至少玉环知道。兽王终不是他心目中的男人。A good while after Consort Wu died of an illness, my prized pupil, Princess Yuan, removed herself with great haste to a Taoist temple. Official documents state that she wished for prayerful seclusion on behalf of Consort Wu's salvation as well as her own. However,No one outside the palace knows the truth of it. In here, you can call me Bishop. 主教阁下，我在找一个安静的地方。This is a quiet place. It's very peaceful. You can find solace here for as long as you want, whenever you want. 圣上正在草原上演兵，要你去给将士们做场法事。我不去。抗旨可是死罪呀、啊！我连活着都不怕，还怕死吗？活不可怕，死也不可怕，在两者之间才难呢。求道长成全，收留太真，就让我在这儿自生自灭吧。
你没有入道之心，撑不了多久的。下一件事，吐蕃骚扰我们边疆，我们反击，顺手占领了他们十座城池，但这十城五十万人的心不在大唐，每年还得用很多的粮草养他们。他不肯来。不接朕的驾吗？在道观，圣上也要我下跪吗？玉环，现在我叫太真了。朕知道你心里有怨，千错万错，算在朕这儿。朕不忍看你在这儿一滩苦水下去。我在这儿挺好的。绣花好了，这款还是留着圣上题。朕去道观时见到姑姑了，想起她当年为情抗婚，一去就是五十年。圣上可是有心事了，梅妃娘娘，你是他的女人，怎么会劝我从了他呢？你到底是因为爱他，还是怕他？当然是因为爱的，胜过爱自己。心里有这种爱的女人，一定很幸福。做男人的最后一个女人，才是真的幸福。你不容易懂的。没什么懂不懂的，在这道观以外的事情，已经都与我无关了。如果真的能放下，
那倒也是一种日子。就怕生生的错过。你出家入观后就已经是新人了。哦，这是圣上看望你后做的曲，霓裳羽衣曲，我看过，像是写给你的信。这琴我以后用不上了，请先生来就是想把这琴转送给先生。您教了我一场，玉环实在无以为报。 Your Highness, this was a gift from the Byzantine Emperor. I have no authority to accept it. 师姐，皇上驾到。If you will excuse me, Your Majesty. 先生请留步。先生，如果有一位父亲想要追求他儿子曾经的妻子，您的上帝会怎么看？ Love is not easy. God allows all human foibles their finite destiny. However,God doesn't always approve of all human foibles. 那您的上帝怎么会允许他不赞成的事情发生呢？ That is a question I too wish to ask him when I meet him. 怎么伤的？玉环，你的心真的死了吗？该死心的是圣上。爱是不容易的，再爱一次更难。我明白你的苦，有些遭遇其实我们俩是一样的。我跟圣上有什么一样的？你难道忘了吗？你跟惠妃娘娘是怎么诀别的？母后她曾经那么爱你，根本不知道她是怎么对待我，也不知道我是怎么对待她的。玉环，我会用自己的方式好好待你。你是皇帝，除了用权力，你还能用什么？
既然说到权力，朕就是大唐最高的权力。朕不日就娶了你，而你连死的权利都没有，因为你的命现在是赌注了。朕也把命给押上，就赌你的心里撞满朕。使臣阁下，你现在是证人了。The Emperor of Tong, a man of utmost power and authority.Put his own life at stake, gambling for love. Without embarrassment, he chose me, a foreigner, to serve as his witness, and proves this to be an enigmatic country, to say the least. Now, I don't know if I'm witnessing a mature love, or the kind of an affair known better to a mere juvenile, but...At this point, my heart has become full of high wishes for Yang Yuan.你就睡这儿吧，朕去睡偏殿，也让史官在起居注上写明，朕今夜在偏殿等候贵妃。再次恭喜殿下，大唐有了你这样的新太子，大唐后继有人了，脉象非常好。只是太子殿下在圣上大婚典礼的时候，似有不悦之意，这可是该高兴的事儿。我没有啊。太子有多孝，我的药要吃。贵妃娘娘，圣上竟要戎装在演武场接见大义阿拉伯帝国的使者。按朝仪，贵妃娘娘应陪同圣上一同前往。那我要是去不了，百官外使会说我失礼吗？圣上只是差老奴来听贵妃娘娘的意见。那就麻烦阿翁禀告圣上，就说我不去了。和平共处只凭愿望是不行的，必须要有实力做保证。朕这次不选朝堂而选演武场见他们，就是要让他们直接看到大唐的军事实力。
让他们知道除了和平共处没有别的选择。是。玉环只是不想让大唐失礼。梅妃娘娘到。那我先回去了。等一等，梅妃姐姐既然已经来了，那就由姐姐带玉环陪伴圣上吧。要你不来，我才请了梅妃。你是大唐皇帝，什么都有辈分。那个时候，大唐不能失礼。玉环，你弹得真好。朕有一事想郑重相托。霓裳羽衣曲是朕为你而作，也为天下有情人而作。朕想请你为此曲作舞。玉环实难当此重任。玉环，不要浪费自己的才情。朕请你为自己
为大唐，为天下有情人做此物。日后朕归天了。圣上不可胡说，圣上是万岁的圣上。怎么连你也相信这话？人生七十已是古稀了，你我只此一生，只此一世。至于你与朕，此舞编完之后，你还是对朕无意，你我的赌，朕就认输，就送你出宫，让你去过自己想过的日子。圣上，在道观，你可是说了，请用命赌。如果圣上输了呢？你走了，朕人就空了，剩下这副皮囊，也算抵命了吧。你若还嫌不够，贵妃一个月没露面了，会不会已经怀上了？听宫女说他们还没同过床呢。谁信呢？哪有猫不吃腥的，贵妃早晚都会怀上。父皇这么疼贵妃，她要是怀上了，那太子位的废立就在一线之间啊。去查一下父皇的起居注。怎么还谈这事？朕不是担心和东罗马帝国去夹击大翼国不能取胜，胜后呢？那么广大的中亚地区，我们没有更多的移民跟上，也没有中原文化在那儿更替，我们在那儿能多久？吐蕃那十座麻烦的城，该如何处理？如果直接撤兵还城，他们会误会我们没有保持军事存在的能力，必有后患。传他们的使臣。胡闹！滚！我怎么就胡闹了？走，找圣上去。圣上去找梅妃了。把他送我的红缎都带上。
圣上追来，难道又是来责骂玉环的吗？纵狗搅局就是胡闹。要是我不纵狗，你那盘局早就输了。你懂什么输赢？可是我懂我的夫君，我懂大唐皇帝不能输给外邦人。大唐皇帝不需要你帮倒忙，所以你就去找梅妃娘娘是吗？只有梅妃娘娘不会帮倒忙，对不对？我想找谁就找谁。前几日你去看寿王了，我也没把你往外里想。你也想不着，他的妻子怀孕了，我准备了一份贺礼，以母妃的身份去探望他，我有错吗？那他呢？他又以什么身份？自然是以儿臣的身份。放肆！以后不准去见他，不准。圣上心里到底在想什么？是在妒忌自己的儿子吗？哼，妒忌？大婚都几个月了，有谁知道我枉担着夫君的虚名？我拿什么妒忌？你用丝缎绑了房子才是妒忌。是，我是千古妒妇，她是冰雪美人。好啊，你就把我废了，把我赶出宫去，再也别让我回来了。胡闹。好，反正都已经胡闹了，那我就再胡闹一次吧。是。是。圣上知道自己昨天有失典雅，现在还后悔呢，嘱咐老奴来看望娘娘。岭南新鲜的荔枝，圣上亲自采摘的。岭南去长安千里，他飞去的。圣上把胡树运来了，老奴知道娘娘纵狗搅局是为了维护圣上，但圣上下的是一盘煞费苦心的政治棋，既要舒缓掉那十座烫手的吐蕃城池，又要输出个守信局来。其实这盘棋的输就是赢啊。我哪懂这些呀、啊、可他又让人省心吗？昨天他下完了棋就直接去梅妃娘娘那儿了，到了傍晚他就……娘娘，梅妃娘娘已自请搬回东都洛阳了，圣上只是去跟梅妃娘娘见个形而已。娘娘，老奴不知您跟圣上打的什么赌，圣上说他输了，他还说您不用等霓裳羽衣舞排完，您现在就可以随意离宫，他不会再打扰您。但圣上同时说他的心里满满的装的都是贵妃娘娘。
你踩到朕的玉门关了。圣上，以后叫我三郎。三郎，我是阉人，不算是个完整的男人。It's an honor. Not everyone can embrace. 你们的国度有像我这样的人吗？ Yes. And some of them are the finest singers in the empire. They have unique heavenly voices that others simply cannot have. 朕有三个伯父，每一个都在睡梦中被带走。一个被毒死，一个被逼着自缢，第三个被救走过三回。当了皇上之后还被救走，废了。后来又当了皇上，最后还是睡觉时被毒死。朕小时候每天晚上都担心，就怕睡着时有人冲进来把我带走。每晚在噩梦中惊醒，落了这个病。这么多年皇帝还常常会这样，朕不想让你知道，多没脸面。日后咱们有了孩子，朕不会让他在害怕中长大，不会再有噩梦。三郎，你怎么让我的堂哥杨国忠做丞相了？是不是因为玉环的关系？他精于理财，勤于政务，有忠心。可是他太爱财了，丞相可是要治国的呀。玉环，治国的是朕。In the Tang court, the Persian emperor grew up here. The secretary general is Japanese, and the vice chancellor is from Annam. Even the general responsible for protecting the imperial family is from Tianzhu. They're so open to the outside that they don't even seem like an empire. It's more like a world. 父皇不可听信杨国忠。举荐安禄山为三镇节度使，他一个人身兼三镇节度使，权力实在过重。朕向来疑人不用，用人不疑，请父皇慎思。父皇母后从小就教导儿臣。母后，
王子后宫不得干政，难道你不知道？阿臣是想并不能有长帅，帅不能长统太多的兵。大唐总共500,000兵力，安禄山一人就手握200,000，万一他起兵造反。住口！阿臣是为父皇，为大唐做万全谋，阿臣告辞。放肆！朕合着长安城把你给惯坏了，朕现在就发配你到边地去学习规矩。我不知道你的劝谏到底是对还是不对，可我知道你一定是为了圣上好，为了大唐好。这一去山重路远，要保护好你的家人，也一定保护好你自己。贵妃娘娘更要保护好自己，照顾好父皇，恭听休闲。父皇把少王都给贬配了，这肯定是贵妃和杨国忠所使的。太子哥，那接下来你的位子就悬了。那就看鹿死谁手。圣上，有人在贵妃的反堂处放了这个。什么？这是柿子蒂，放在饭堂中无色无味无毒，但令女子不能受孕。调御林军先封所有王子的家，还有和他们亲密的权臣。全士兵，你到底做什么了？我什么都没做。玉环，玉环，三郎没有保护好你，三郎疏忽了。三郎，你怎么了？是三郎错怪你了。三郎一直不理解你为什么一直怀不上，现在知道了，原来有人在你的饭菜中加放良药。三郎，这事儿不怪别人，是我在自己的汤里面加了柿子蒂，是玉环自己不想有身孕。你，我还有什么是你杨玉环不敢干的？滚回你的杨府，朕废了你的封号。三郎，谁让你回来的？三郎，玉环是女人呢，何尝不想要孩子呢？可是全天下的人都知道，圣上深爱玉环。王子们每时每刻都盯着玉环的肚子看，生怕玉环有身孕，怕我们的孩子生下来将来会变成太子。就为了他一个人，朝廷就要受牵动，天翻地覆，然后杀人无数。朕已经有太子了，朕不立咱们的孩子当太子。我信你，我信。可是别人能信吗？玉环，朕只想跟你生个孩子，就像百姓那样。
玉环不想母凭子贵，这一生只要你一个人就足够了。太子哥，父皇这是怎么了？就为了一个女人？因为一个不存在的孩子，我这个当太子的都差点丧了命。太子哥，可想有所作为？等。An Lushan, the emperor's most trusted general, incited a rebellion. Prince Mao had warned his father of this danger. Although the great Tong's strength was such that no outsider could threaten it, internal conflicts shook its foundation to the core. Now, a growing giant was reduced to a vulnerable child. No heart could endure such a betrayal. And the great Tong, he was no exception. During the calamity that beset the great Tong, nobody thought it would be the cowardly and banished Prince Mao who would emerge from his exile, return to Chang'an. 现在的形势必须死守洛阳。父皇，猫儿，你回来了。儿臣愿带兵剿平安禄山的反叛，请父皇恩准。但朕要亲手宰了这个不义的混账。那就让儿臣为先锋，为父皇亲手杀贼铺路。若父皇恩准，儿臣就作为朝廷命将去；若父皇不准，儿臣就作为大唐的子民去。李氏，儿臣之前跌走神州，儿小孰过？孰人无过？你父皇也大过在身。The initial battle against An Lushan's rebels was violent and bloody. Prince Li Mao was left with only a few men, but he continued his fight against An's powerful forces. His choice of such a suicidal fate was in fact a last act of redemption.
实现了。那梅妃姐姐呢？梅妃娘娘她斩杀刀井，殉国。我杨玉环，我李隆基，若非死别，绝不生离。 As the rebels pressed forward, the emperor had to flee the palace in Chang'an. The imperial court, which was already precarious, grew more unpredictable from the crisis. Although I am worried for the Tong Empire,I'm grief-stricken as I think of what may come of young Yuan. 樊郎，如果有一天那长城坍塌了，他的废墟会美吗？玉环，他可立千年。玉环是问千年之后，父皇已到马嵬坡了。随卫的六军，只有陈玄领的两千人。太子哥，这种担惊受怕的日子，你过够了吗？昨天是最后一天。太子和他控制的军队已经在30里外的地方停滞不动了，形势微妙。太子之心叵测。另立新军事只在一线之间。这边军将们的状态怎样？只是脚吗？江山沦落到现在这个地步都是杨国忠所致。陈玄礼将军已经非常严肃地要求跟老奴面谈了。谈到杨国忠就会谈到贵妃。圣上，现在已有对贵妃的责怨之声了。三郎，出什么事儿了吗？圣上和大唐是第一位的，你们也必须如此，这一点不容谈判。这是公事。好，杨国忠有罪，但罪不至死，考虑到安抚军心，可以杀他。但要等圣上的命令之后，你们方可动手。杀了杨国忠，不够，将士们会担心，日后遭到贵妃的报复。贵妃何时参与过朝政？她和她堂哥有天壤之别，你在朝为官，这一点你应该清楚。可将士们不清楚。我虽是他们的统帅，可目前的情况，我对局势的控制也只能在顺势之间。贵妃不死，将士们会迁怒于圣上，您我二人是保护不了圣上和大唐的。圣上和大唐冒不起这个风险。若真的杀了杨国忠，接下来就该玉环了吧。玉环，就算长城塌了，你我的誓言仍在。初见圣上，初见圣上。全在朕，朕可杀伐，也可赦免。朕现赦免你等先斩后奏之罪，退下。
不许再鼓噪。圣上，杨国忠误国，论律当诛九族。住嘴！圣上，论律当诛九族。你说的九族中有朕吗？圣上，是贵妃迷惑了圣上，才让杨国忠这种奸佞横行。将士们已杀杨国忠，可贵妃还在圣上左右，贵妃不死，六军将士难以自安，还请圣上割恩正法。割恩正法！割恩正法！贵妃不死，六军不发，臣等怎么保护圣上？贵妃是杨家的人，不杀她你们无法自安，可她是朕的爱妃，你们杀了她就能自安了吗？就不怕朕为她报仇？谁动贵妃，朕诛她九族。圣上，那臣等保护的只能是大唐了。你们这是兵变吗？臣等万死不敢。那就给朕退下，朕就是大唐。退下。三郎，我想请问将军，这么多年了，有哪一个宦官是玉环开口举荐的？又有哪一个好官是玉环谗言诛杀的？历史上因被帝王宠爱而弄权干政的女子比比皆是，请问将军，我杨玉环跟他们哪一点相同呢？是安禄山叛国，杨国忠误国，可是他们在封疆拜相之时，满朝的文武百官，你们为什么不去跟圣上死谏呢？若说有错，满朝的公卿大臣，包括圣上在内，你们是不是全部都有错了？如果哪位将士自觉无错，那现在就请站出来，杀了玉环吧。玉环有错，错在我爱跳舞，爱音律。可是大唐江山，不是我一支舞、一笛曲就可以吹散的呀。将军，为了大唐的安稳，我连自己的孩子都不生了。作为一个女人，我还能再多做些什么？圣上，等我们撤到成都后，太子是儿臣奉太子哥的命令前来保护父皇。御林军能够保证圣上的夜路安全。阿翁，
请保护父皇今夜先撤回马嵬坡。您只有2000将士，前方有6000铁骑，谁更有实力保护父皇？您懂我的意思？混账！你在暗示什么？儿臣没有暗示，您的安全是第一位的。有的人，三郎，不要！这是太子哥给父皇的奏书。你，若父皇割恩诛杀杨家兄妹，儿臣当誓死保卫父皇；若杨国忠不死，杨玉环不死，儿臣别无选择，将自行行事。住口！父皇，之前因为武惠妃，你已经杀掉3个儿子，为了这个女人，您还想再杀几个？三郎，我先回去了。三郎，是先生。Pardon me, Your Majesty. I've come to take you away. Please, put this on. Don't worry, Your Majesty. No one dare touch me or my men, unless they wish to start a war with our empire.谢谢先生的好意。在道观的时候，您成了见证人，现在您仍是。玉环一生被动，今天我想给自己做回主。万不可如此啊！国运至此，岂是玉环的错？朕怎能让他替朕承担？为臣者，为圣上尽忠，哪怕捐躯赴死也是本分。圣上，贵妃受圣上恩宠，应该明白这个道理。玉环是朕的爱妃。不是朕的臣子，朕绝不服他。贵妃娘娘，阿翁跟圣上在一起有47年了吧？48年，玉环也想啊。老奴只是在圣上的身边，贵妃娘娘是在圣上的心里，是圣上的一部分。阿翁，你到院门外帮我守住，半个时辰后你就去探望圣上，从此
也别离开他半步，好吗？我。